王老猫画芊芊简笔画。燕语莺声黄鹂鸟，羽衣华丽鸣声悦耳的黄鹂鸟，你一定很喜欢吧？我们先画出黄鹂鸟的眼睛，画一张正在高歌的张开的尖嘴，画出头部的弧线，再画出由嘴到眼那条黑色羽带，是不是很像戴着眼罩的蝙蝠侠？不要为蝙蝠侠走神了，我们接着画。翅膀的形状像一颗葵花籽，再画上一些弧线装饰翅膀。画出两只小爪子，还有一根树枝以及树枝下的尾羽。别忘了给树枝加上一些树叶，这样我们的线稿就完成了。好了，我们开始上色吧。先涂上黑色的眼珠和眼周围的黑色羽带，翅膀尖儿也涂上黑色，以及部分黑色的尾羽，然后大面积涂上漂亮的黄色。黄鹂鸟是大自然的歌唱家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黄莺。它的叫声圆润清脆，富有韵律，极其优美，十分悦耳，是我国古代诗人经常歌咏的对象。最著名的有杜甫的诗句：两个黄鹂鸣翠柳，一行白鹭上青天。怎么样，脑海中是不是看到了明媚秀丽的春天，出现了一幅轻松愉快的田园风光呢？当然，你要是从来没见过黄鹂鸟，出门去玩的时候注意观察公园、山涧、湖畔，看看真正的黄鹂鸟，听听动人的鸟鸣。下次再看到这两句诗的时候，就能想象出富有生机的画面了。芊芊简笔画，快快加入我们吧！